哎，就这几天啊，天天后台都有人加我微信啊，梅露怎么做？90%以上都是铺垫卖家。其实啊，好好一个平台吧，做到最后基本上都做烂掉了。基本上都是做烂掉了，只要有中国人一进来，基本上都做烂掉了。亚马逊也是 ，eBay 也是，哎，到现在了 ，Mercari 也是，什么平台兴起啊，到最后都是内卷啊，搞到最后大家都没钱挣，全是卖假货。再过一段时间吧，估计这个平台也废了啊，离废掉不远了。其实最好的方法还是劝各位别干这种平台，也别卖假货。如果要卖高仿的话，自己做一个自建站平台或者怎么的啊，然后自己去吸引流量，哎，自己卖那就可以了啊，没必要在那种二手网站上卖。梅露虽然做是可以做，那现在做到这样子都烂掉了的利润也就很难说了，因为我做生意都想做一个长久的，谁他妈想做短线啊？当然了，有一部分人想做短线，人家都说啊，早几百年前中国人的信用啊看了个命一样，现在呢中国人啊在国外就是一个贬义词了啊，基本上就像说不好听的，就跟蝗虫过境，寸草不生。哎，又一个平台垮了。其实呢，我在想啊，中国人如果能绕开这个圈哈，去找一些别的行业来做，但如果话说回来，老家人啊也是这种尿性。你举一个例子哈，一个同学，我这边吐槽一下，一个同学他爸是开餐馆的，然后呢，开在四川，好像是哪里步行街，挺挣钱的。就这么一句话，他老妈在家里跟邻居聊天，邻居马上也卷铺盖也杀过去开店了。没多久了，这基本上就玩完了，两家店都玩完了。没办法嘛，这怎么做？做到最后基本上就是内卷啊，内斗，搞到最后就是这样子。哎呀，中国人做生意真的是很不行，要么搞价格战，要么就卖假货。除了这个，品控也把关不好。真的，如果我做生意，我只想做高端的，我不太想跟中国人合作，太操蛋了，真的是太操蛋了。稍微有一点点资本呢，就拽得跟什么一样，哎呀，真的是就很没有道德底线，也没什么信仰，主要是没什么信仰。人到最后就真的没信仰，他啥底线，没底线啊，也不信教啊，说什么信金钱教，哎呀，我操，这种人啊，那么到最后亲戚也是这样子嘛，那么不都这样嘛，就觉得到最后没什么可聊的，没什么共同语话题。聊政治 也聊不来啊，聊三观也是毁得一塌糊涂。其实我在想啊，可能人家也是为了谋生嘛，但是对我个人来说吧，其实你只要掌握一技之长，你好过去上网卖东西。上网卖东西，你看像老美像火了吧，天天那么假评论在上面写着，现在搞到最后电商也干不下去了，很多人就是这样子。那我那个平台虽然说我的账号是没问题，我随时想干随时上火都可以，但就是中国人这一个，哎呀，我真的是不想说多了，就是内斗互内卷，各种恶性竞争，哎呀，毫无道德底线，真的毫无道德底线，真的是无话可说。我现在在这边卸货，然后顺便聊一下做电商的。其实我觉得这是一个死胡同，因为很多国内卖家像这种小卖家做到最后也是死路一条。真的想做大的，想做好的，你要么在美国这边自己有个自建站，自己有个海外仓，哎，你多多少少你会好过那些没有自建站没有海外厂的人。但就是说很多人都是提防着对方，所以说这个生意也是做不起来。我基本上很多人加我都不想回，主要是你回也没有必要，因为什么，你的出发点就错了。如果你想找我合作，
或者是说你想找美国这边的人一起合作，可以，首先要建立一个就是说信任的沟通嘛，就是说哎，你至少我怎么帮你收款，我这边款可以帮你收啊，我这边可以啊，然后呢，然后就没有然后了，就接着就没有然后了，那就没联系了，莫名其妙的，什么人都有。所以说啊，我很难跟中国人做生意，真的是做不来，虽然说自己也是老中，但是哎呀我操，令人无语哦。所以说我其实更喜欢跟国内的那种工厂啊这种老板，哎，你如果自己能有制造一个自己的小型工厂，哎，那你可以做啊，没关系啊。如果你没有什么货源优势都没有，也没有制造优势，那算了，真的扯太多都是扯淡，就是做不下去，你知道吗？你做到后面不就是卖莆田货？那卖莆田货，说真的，卖莆田货，我宁可去第三世界国家去卖，我也不会在美国卖，风险系数太高，还有就是店铺被查封的风险也高，那动不动就查封你，然后你就收不到钱，很多很多卖家是这样，然后其实我还有一点是看不下去的，就是那个刷评论，哎呀，刷的真的是一塌糊涂。你那好歹质量也好一点嘛，质量也好不到哪里去。所以说啊，做电商真的是我对这个中国卖家真的也是很无语，估计也是没出路了。各位都是这样子，你现在国内应该是竞争压力挺大的，我个人是觉得。但是呢，如果真的想合作，真的想在美国挣到钱，那么直接在美国做海外仓。直接美国发货，不要什么中国发货，这个我真的是，真的我不建议中国发货，没有必要。你这等于说人家老外一看，哎呀我操，搞了半天还是中国发货过来，搞了半天还是烂货啊，品控也把控不好啊，说的都很好听啊，我会好好去找一双鞋子，结果找一双鞋子啊，他们都是对边的，都是八号，没错，哎，都是八号，都是左脚，操。这叫做生意啊，不要做了，真的连这种小细节都做不好啊，他妈还做莆田鞋，不要做了，真的，哎呦，他妈想想都火大。我酱哥在美国有什么梦想没有？其实有，我接下来的梦想，我想存点钱，然后我想开一个酒庄，酒庄的名字我都想好了，最近一直在想当中，然后最近也在学习各类酒的营销跟酒的种类，希望有一天这个梦想可以实现吧。那好，给各位电商朋友们一个建议哈，如果是中国卖家呢，还是做自建站、自发货、自己引流，这是最靠谱的，不要老想着旁门左道。投机取巧，除非你在美国能找到一个跟你一起合作的人，然后你自己也有足够的资本跟人家合。如果只是几千块人民币呀、几万块人民币呀，哎呀，别，你做自个做着玩就行了，啊，真的。不然的话，做到最后也是账号废掉，拿不到钱。你真的想账号拿到钱呢，就是找一个老美，找个像我这样子的。帮你收款，钱我帮你收，我也会给你打回去，按多少百分比我给你扣手续费。当然你能相信能信任我也是一件也是可以的，不能信任那也没办法合作的，就是这样子。当然这样子账号是最安全的。那好，我其实有点累，昨晚开了6晚的车，改天再做一期有关于开了1个月的卡车的感想。拜拜。